我要先说，因为我以前参加歌唱比赛，绝对是不是大概。然后我们常常所有的参赛者，我们都会上 Cherry.com。我们几乎每一天晚上表演完之后，就是比赛完之后，我们会去 Cherry 就会有很多论坛，Forum 里面就会有相关讨论。以前刚刚出道，然后非常单纯，然后看到那些论坛的时候非常难过，就是为什么要这样子讲说嘞？哇，好想哭哦！就是，可是我没有勇气回的，因为像我遇到一些朋友，他们看到人家在网络上嘛，他们会 reply 回那个人，就是跟他吵架。Okay, okay. 可是我就是那种，我不会跟人家吵架，我也不会反击人家，虽然心里是很想，心里是很想的。你懂什么？你懂什么？就是，可是我不会去，因为那是人家言论自由，言论自由，你要说什么都可以，那是你对我的感觉，但不一定每个人都一定会喜欢你，有人喜欢肯定会有人不喜欢，对啊，但是我们没有，我们只能做的是让不喜欢你的人喜欢你，所以那个时候在论坛上真的很难过，很多人都会说，艺人都是人嘛，干嘛要这样？对，我们都会有情绪。所以你是选择不看，完全不看，还是你还是会去看？看到的话，我还是会看，我会很有兴趣的去看，就是也要看一下他们说什么，然后为什么，就会他们说什么，我可以告诉你。我没说什么，困一下哈。有一些就是他们会讲本地的一些电视剧啊的演员啊 ，cheap 啦，本地。影帝啦，妈妈当水瓶，对，妈妈当的水瓶，就是觉得还不够。这些是网民，对对，对。那我觉得说，演艺人他们其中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就是要去面对这些东西。那在面对这些东西的时候，如果可以让你们告诉他的话，你们会怎么告诉他？怎样来抒发你们心中的郁闷？我是很郁闷的，因为我就没有到这一种这么郁闷的心情。啊，你听到这样不会郁闷啊？妈妈当水瓶耶，他讲。可是那个人，我们不会跟他去比较的嘛，就是我们不会去跟他，就是他今天说这段话，我不会去再用更不好的话去反，去 reply 他。那你要，如果他就站在你面前，他这样跟你讲，那你要怎样回应？谢谢哦。啊，谢谢吧。对啊，就是哦，就是他个人的心情啊，个人的想法，他的不满，我不知道怎样 cue 他的，我也不是医生，我不能 cue 他的心情，这是他的心理的素质的问题，就可能他不认同嘛。嗯。我们没有办法去勉强他认同，我们只能做的是，谢谢你哦，谢谢你又看我的作品，给我这你所。你所看到的一个批评，因为你其实真的不能做什么，就算你今天说了什么，他如果不喜欢你不满意你的话，他会再想更恶劣的东西再攻击你。